在《珍珠耳环少女》这件不知模特身份的油画作品，在美术史上留下的谜团和关注，在这300年来从未止息。画作中的神秘少女身穿着普通的棕色外衣配大白色衣领，头上戴着蓝色与黄色的头巾，回眸的这一瞬间在微妙的笔下让全世界记住了她。这名女子的真实身份众说纷纭，从少女的矛盾表情，我们很难断定她是快乐还是悲伤，每个人都会有不同的结论。那有没有可能他脸上的表情其实就是反映了他对画家的感情，而那会是怎样的感情呢？他究竟是画家的情人、画家的女儿，还是画家的朋友？这次我们就来探讨看看这个画作的迷人之处，看看这个被世人称为北方蒙娜丽莎或荷兰维纳斯的名作是如何表现出当代荷兰社会的经济、政治、文化和爱情观。还没订阅的朋友们，记得按下订阅键以及旁边的小铃铛，这样就能第一时间收到最新影片通知。戴珍珠耳环的少女可以说是维米尔最著名的画作，这幅画和他以往的叙事形态很不一样。如果我们看看其他维米尔的作品，会发现他一向来都非常喜欢这种远镜头带有距离感的方式呈现他想表达的情感，背景也会有相当多的细节来强调当时人们普遍的生活习惯。他的画作结构一直给人一种非常宁静和谐的感觉。戴珍珠耳环的少女会显得与众不同的原因，是因为维米尔在设计这幅画时舍弃了他一如往常的作画风格，采用了明暗对比来凸显画中的人物，黑暗单色的背景更凸显了画中少女的立体感，整体以蓝黄两色作为画作的主色，这也是维米尔一直以来非常喜爱的配色。再加上少女头上也戴上了当时荷兰并不常见的头巾，更加凸显了强烈的异国风情。因为不是在叙事场景，所以我们的目光会直接集中在人物的身上，她回眸的这一瞬间深深地吸引了我们，把焦点放在少女清纯又带点神秘的表情。可以发现维米尔巧妙地运用了一些适度的技巧来提升面部的质感，放大来看看她微开的嘴唇，在唇边两侧绘画了两点明显的高光，瞬间就提升了嘴唇的湿润感。同样地，眼睛也运用了这项技巧，给人一种非常透彻的感觉。珍珠耳环也是一大看点，我们可以清楚地看见耳环的周围都是以暗色处理，这让珍珠耳环显得更加明显。也因为这样，珍珠耳环给人好像悬在半空中的错觉。仔细观察这个耳环，会发现珍珠上的高光反射了白色衣领的部分，可见维米尔对于细节的讲究。很多人都很好奇，为什么当时维米尔要画一个默默无名的少女呢？这就要从当时荷兰艺术风气的转变说起。最初开始，荷兰的画家都是为贵族或是宗教人士作画。到了17世纪开始，荷兰渐渐地脱离了贵族和天主教廷的统治，又经历了与西班牙抗争后有了建立自治国家的念头。许多艺术家失去了原本为贵族和宗教的工作，但也就在这时，商业革命改变了荷兰的经济模式，出现了投资人与商人这样的新阶级，他们更偏向于中阶产级的主题画风，那些呈现他们熟悉的人事物作品往往是他们购买的主要选择。这也让荷兰艺术进入了另一个黄金时期，贴近生活日常的画作在当时掀起了一股潮流，商人阶级变成了荷兰艺术家们的主要客户。维米尔和其他艺术家一样，为了生计必须满足这些客人的喜好和需求，开始绘画了这类型的作品。画中的人物不再是高官显贵，而是在生活中努力求存的普通百姓。戴珍珠耳环的少女就是在这个时期的创作。在漫长的艺术长河中，少女的身份也一直是热论的话题。她或许是维米尔的长女玛利亚，也可能是友人的女儿玛格达莱娜，甚至是画家幻想出来的理想女孩。在缺乏史实的状态下，我们很难知道解答。如果说画中的女生是维米尔的12岁长女玛利亚，那从这个表情看来，并不像是父女之间的那种亲情。而且当时在荷兰的画风有这样的概念，如果画中的模特是嘴巴张开的话，其实是表现出了一种性引诱。父亲帮女儿绘画这样的作品看起来也不太妥当。撇开了维米尔长女的可能性，我们把焦点集中在画作中少女的衣着。这是当时荷兰的劳动者装扮，毫无上妆的极淡面容也显示了她不会是来自有能力聘请画家的富裕背景。借由这些线索可以推断，她所佩戴的珍珠耳环很有可能并不是属于她的。
小说家特雷西就从维米尔的背景中猜想了这个人物的真实身份应该是个女佣，因当时维米尔是娶了一个来自天主教背景的妻子，并且和岳母一起居住，家里还有11个孩子，大大小小加起来应该是非常热闹。但奇怪的一点是，在维米尔生前的画作上是看不到这样的气氛的，他所有的画作都是那么的平静安详。特雷西认为这个少女应该是个女佣才能混入维米尔的个人画室帮她打扫，久而久之两人日久生情，于是维米尔决定为她画画以纪念这一段不被接受的感情。于是特雷西突发奇想，就在小说里设计了这样一个情节，这对耳环其实是来自维米尔的妻子，为了完成画作，少女戴上了维米尔妻子的珍珠耳环，但她内心感到非常困惑，那种想爱又不能爱的复杂心情就在维米尔的画作下定格了下来。这个故事情节听起来虽然浪漫，但是还是有点逞强，毕竟偷偷把自己老婆的耳环给其他女生戴也太不尊敬原配了吧，而且当时珍珠也代表了财富的象征，以当时维米尔的处境是根本付不起这笔钱来为自己的老婆买这么大颗的珍珠，因此这个说法也有点难成立，这也可能只是添上了珍珠色的玻璃球。事实上我们本身对画家维米尔的认识也少之又少，维米尔与梵谷、林布朗并称为荷兰最有影响力的三大艺术家，一生所创作的作品并不多，也只仅仅有34幅作品确定是原作，所以维米尔也被称为是历史上最低调的画家之一，我们对他画作里所有的人物也一无所知。但也就是这个原因才会使得戴珍珠耳环的少女显得格外吸引人，我们可以凭借自己的感觉和经验为两人的关系进行属于自己的联想。或许艺术就是这样，没有一定的答案，但人类的情感却是相通的，我们可以透过这幅画作找寻自己的感情痕迹，而这种深刻的情怀都会埋藏在我们的内心深处。非常感谢大家收看这次的影片，如果喜欢的话记得按赞以及大力的分享出去哦，那我们下个影片见。